在新加坡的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自然历史博物馆的鸟类研究员兼官场图书管理员带着一群热爱自然的孩子们，开始了一场奇妙的观鸟之旅。孩子们，今天我们要探索新加坡的鸟类世界。微笑着说，除了常见的鱼、各自和乌鸦，新加坡还有许多美丽的鸟类等着我们去发现啊！他们首先来到新加坡飞禽公园，这里是鸟类的天堂。只找一只色彩斑斓的鸟说道，这是蔡英谷的居民之一，彩虹鹦鹉。它们喜欢在树枝间跳跃，发出悦耳的叫声。接着，它们走进了森林之歌鸟舍，轻声说道，这里有和平鸟和皇冠北，它们的歌声如同森林的音乐会，令人陶醉。在湿地鸟舍，孩子们看到了优雅的白宣冠和蓝后金刚鹦鹉，解释道，这些鸟类在新加坡的湿地栖息地中生活，它们的存在对生态系统非常重要。最后，他们来到企鹅湾，孩子们兴奋地看到各种爱萌的企鹅在凉爽的海水中游泳，笑着说，这些是巴布亚企鹅、王企鹅和条眼企鹅。它们虽然生活在寒冷的环境中，但在这里也能找到家的感觉。通过这次观鸟之路，孩子们不仅了解了新加坡丰富的鸟类，还学到了保护自然的重要性。鼓励他们说，希望你们能成为未来的自然守护者，让我们的鸟类朋友们在新加坡继续快乐的生活。新加坡的鸟类世界如此多姿多彩，每一只鸟都有自己，等待着我们去发现和保护。在新加坡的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带着一群孩子们开始了一场奇妙的观鸟之路。他们在飞禽公园里发现了色彩斑斓的彩虹鹦鹉，歌声如音乐会的和平鸟和皇冠北，优雅的白宣冠和蓝后金刚鹦鹉，甚至还有爱萌的企鹅。通过这次路程，孩子们不仅了解了新加坡丰富的鸟类，还学到了保护自然的重要性。希望他们能成为未来的自然守护者，让鸟类朋友们在新加坡继续快乐的生活。你对那种鸟类最感兴趣呢？